tender so jertung jiktinana abdix lumar jerva concerta tender tombi chuji chanbi ba zambarando ba tamchid daroso Arial haika dahla don jener kade terun dagda me kanam tan jo akanji janam chizmbar tamchider kade dag chutana to wardana sav la marando chi dag shor pamir dam jigni kwatin chimburgoni jizonti Quand son tout Dieu me doit salder sur Comme ça dors me garde que ça pas ma cara jimbanya que na so sur nam ni tirtona jatsa so quarter la man nam la sorbande zaonan zibi jandum chorni ta tout Dieu l'ortonyam bien tamava naqtud tambar ribi terjugen Corndi chukar tobe launchina ba chimide gozira javla solvandi keep shakem chinan rola jitsir tire chimide gozira yontir tukterem zodo gotsar launchina namkin namjirpa jigmide lan bi javla solvandi bhaban jiktana wanchig tujin chul Dra talna jobe te khonan cho dirsaton dana launchina namjirpa Jigmide jarvi mnyakara solvandi Shetara jarvi tibo jevala Nantar tibi wan shigu khaware Sawan phamchok dungara ranchurungu Jigmide chuje wan boro solvandi Thoma vabji dekhsignya botona Manchir manurungun sumaton zadaba Sayevlama dekhsiga chuje ji Tambini mi javla sorvandi samchuk tirum kurun jirim bemala kamza churke tomba honchine ba ngardana lonshudu zogba limdiritsal virmidin aqwa boro sorvandi tonjide gombe shellme semla po semniderik ton jimbi ranjelaton rava gombe totsda ni pata khatur tunim shoba Oy domir jala ngomber senchivka kwetbu tambi jalm tnasan tadapa savlami jamla sorvanti koson tjiv shinjiv labdo solo tonji de gombar togbar shinjilo riksalon ke jankam salapi chuzada dommi tumtan yobata Kamsa chirki ngoro sige kho chim chok tambar ngaye jiv zonja Arnyuk di tanju jar sawa kwaqta dani Shokman ron sosuro chutana ba Tartu dorjin chansarang gomzadan Woman chiji yanji popchana Tiksum sarji kanji ngo nide Ransum chirki ngonsum tomzada ba Savib lama namla sorvandi Shetara zonvi yelna etaqbata Nahtaran zimbi semnida chulvata Varda goksar rango khibare Tiksum dikshig namji tukji Chindi rangjida chulvare shenji lo Nam khatam nyambi semchin tamchi ji tonto Yon taqbara zugbi senji Kevji kilna tamba chaptok dorjin chenchin bo kombo sketsin danyen la tobrapsha de tobrapsha wichit rzuba chimbo lonchin nyetik ngundu tri kamzom la mi jal longtemps zimjin danyi de dernim chabrchi bala ala ton ton jonton jukton ton somyo bale ti tombo son ni bar jonton cheba kamni yanson jonton cheba tenyen la tmoshi ngundu tan Tamanang ngonro nyamli nan ngurji chalag nyelam poyu chatang sumyo bale ti tombor tombola tanjurni berkawa tanan se martaqbada li jimri kori nyirmi tan li jimri tan tari payam kirnin tambada tugo bale ti tombor tombo tanjurni berkawa ka chilla chinyam binyan sirta khapcha chujeram banan bagni yo bale ti tombo tombola kalno ta kumchurni yo bale na ti tombo kalno shaba ka kap
刚龙对了那三百家去吧，上去三级刚龙当，他家去吧，上往二级刚龙你有把哩，的东部三百家去吧，上去三级刚龙的开始讲的，但是呢，但那你把他家去吧，上往二级刚龙下把个概念提送。第二答案根本上是，其他答案根本上是只有异性相容之加持。原金虚公之母亲父母，寄生者的私生物质之金刚持的果位，为此大圆满龙清心地前行引导文，普贤上师言教与前行必网络相结合而宣讲。那么此又分为受益、任益和记忆分三。受益选完，今天所选的是任益。任益又分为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正行之之分、几经往生法分三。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第一又分为下曼难得、寿命无常、轮回过患、业之因果、解脱尼和意志上师分六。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第一，下曼难得引导又分为闻法的方式和所选之法之次第，分为两种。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那么第一又分为动机和行为，而今天所选的是动机。动机又分为广大意乐、菩提心之动机和广大方便、秘密真言之动机，分为两种。而第一广大意乐菩提心之动机已宣讲完毕，今天所选的是第二，广大方便秘密真言之动机。哦耶，对，大地他家去吧，上往二级刚好的，考生，工作那么个热浪，第呢的他特巴进步，多里特巴进步，那加班拍摄的送人，第加班拍摄个群的送的，那找的刚刚投的个是那，的当然是来那个连的也送，他这当然对啦，反正做白人的，三十个人也送。他碰上做白人的，他那三十过去的开始工作闲的是。如是，那么昨天在宣讲此动机知识，那么就是昨天宣讲到了，在普贤上师言教当中宣讲到了，就是大乘的密宗超顺以显宗。那么此观要在何处？在静观或静相之上。那么此静相什么？就是这个明观五种圆满。昨天就宣讲了如何去明观五种圆满。哦耶。他这人个是呢，我们工作那么个人地呢的条件，他家去往上往那地刚好的，刚好去吃的，一般是等于的那的，送药去，等于可能地条件年岁。那么今天呢，就在这个前行备忘录当中，就是广大方便秘密真言之动机有详细的讲解。那么今天就在备忘录当中所宣讲。哦呀，对，他你把他家去吧，什么认真人家去跟我那送，送多日特别去年能吃的我们这跟个干那样，干了七位。当部拉玛，当部呢拉玛当后面，点的门去巴西，你把的过那里送。那么广大这个方便秘密真言之发心呢，这种发心在听闻观修或者行持密宗金刚乘法的时候，也相当的这个关键。一开始务必要做到不能破坏师徒关系之间的缘起。哦呀，对，但的。特别进步，上个区的热的那种的，的发生出版案的，30个那里，上个区的年比开始发生出版案的30个那里，上个区的切比开始那发生出版案的30个。上个群的这把年们的工作是比较是那碰上出版案的30几的改签的意思。因此，之故大乘的密宗金刚乘，那么这词就是说闻法之事，那么必须要这个明观五种圆满的。也就是说，在听法之事也要明观五种圆满。那么就是说，在讲法之事也要必须要明观五种圆满。观修或者行持之事，那么这个也必须要这个就是明观五种圆满是非常关要的。
더 gnat kartsen tarta que song que chunde nilim lanami ba que song que chunde yenri son ta nilim yenzi que chunde nilim que jersey que on gnat que tana yonri zina nilim jersey que on gnat 대학소 치완다는 뒤 당능 뒤 때들라는 데 조너리스 密州金刚城乃是无上的结晶之道。那么无上结晶之道的关要在何处？为何成为这个就是它是无上的结晶之道？关要之处就在这个静观或者静香之上的。哦耶，第파슴 조방안더 사라去年 쳐들곰 줍그 가스 파슴 조방안더 사라 담 마틈나 추상이나 건석도나 성그 건석도는 데 이제 못음들이 如是的五种圆满就在闻法、讲法或修法之事。如果为能明观五种圆满的话，那么自然虽然法是密宗金刚乘，但是菩提伽罗无法成为这是金刚乘的这个根基的。第三呢，达个三的年龄因子的七克子呢，三的年龄因子的达个呢，发生出版案的。데 스톤 요미타나 파슴 소방안데 냥스 림만링케 차버디 땡게 성데 닐미엔 그 차버다는 디땡 요너리소 那么就是密宗或者密宗金刚乘属于是结晶之道。那么此观要就在说此有没有宣讲这个五种圆满，或者说修此知识有没有这个就是说明观五种圆满，关键就取决于在此之上的五种圆满之上的。哦呀，对，的这七个人是那会是做啥子的？会那达个他把全部个多当他们是个人呢，的他们真呐，会那做比三几公方的托本的多呢，儿子呢，做比三几公方的托本的多呢儿子，做比三几公方的托本的多呢儿子呢。 다티 폼보다 감다 딤줄은 김치 너덕 탐 지금보다는 때 셴다다 때 르조비산지 콤폰트 토버다는 노다다 때르다고 그람라 롬느리시고 如是之故，那么自然就是说。 就他的这个就是说，他比如说容易理解，比如说举个简单的例子的话，那么就大乘的这个显宗和小乘的话，那么他们欲不欲求，就是说究竟佛的果位是欲求得到佛的果位的，但是他们是如何呢？他们是把这个云界处是舍弃以后如是而得到，就是他们欲求，他们所承认的就是舍弃以后得到佛的果位是如是的。哦，也对。 다 네 타바 침부 상 도르지 타바크 네 탐치 타오는 다티 폼보다 큰 단디 단 김치 단직된 코르바 네 들리 엔직된 코르바 들리 르잔트 다 조비산지 그 콤포세산지 세지 르잔트 들리 르잔트 다 접고는 말이지 密宗金刚乘呢，就是说现在的这个云界处会此时间，那么除此之外，那么就无法得到一个佛的果位，如是而去修德。的释迦呢，ton niluk tana se kunri na ton ta chunik tana niluk tana inna tan kurwan de lirjant ta sanji sen zalog zana chorji yoner jene ton la yon maris ter tam dona thaman ta thachin ndog te ton la taron te shanlen tar gajbz te shitsur yopi shenan ndagana te ran mienzi te tagaris di sang dorji taba nil mienzi tawna ton la tarti te no and tarti kurwase gunanan di ndelyagjant tang harut nanana te ochuk
sarji ka kompang se ne sarji se ne jogji on maris te me pi shenana te ton la meti kona ton tarta ka sang dorji tagba ta lam ta ton te la na tarta ne niwa im pi shenana te nielam ka dorji tagba yanzi ta ga jor ne res 与此实相或者形象之上来说的话，那么此轮回之外无法明的一个究竟佛的果位的，那么先中了它是有这个取舍和轻做，而如是认为是有个取舍，就是如是之故，那么如是去做之故，那么自然它就跟这个就是说它无法是结晶之道，而金刚乘呢，就是除轮回之外无法明的一个就是如是实际义也是如是的，也无法明的一个佛的果位，如是即实修之故，实相也是如是之故，它是结晶 知道如是而就是去做的区分的。哦呀，他这他们这个呢，那的三万的别人，怕什么做办案的事儿打过去，事儿打进的啦，听那意思。那么此等的观要，那么就取决于今天的这个所宣讲的这个明观五种圆满此上了。哦呀，的去年比较是呢，怕什么做办案的事儿打过去，去。Chapi Kavsina Pansum Sobangan the Sardabgun. Chu Drubi Kavsina Pansum Sobangan the Sardabgun Risk. 因此，之故闻法的时候也要明观五种圆满；那么讲法的时候也要明观五种圆满；那么实修法的时候也要明观五种圆满的。的那么，第三那把跟的Pansum Sobangan the Sard， 当然对他们多那有关的，当然的有关的。但是，为那群Chapi Kavs。 我想查这个群的干的呢，做把全部个去的。他娘是连这个去的做把全部个去的。他去做把全部也拿刚是也拿做把，娘是连把不刚是也拿做把全部个刚是在那的有可能的。他刚是的做把全部上个那做把全部个那刚是的有可能的。 发生做办案的事儿，但马头呢，可刚是做把全部，因真的可能刚是做把全部当天如头个那马的事。 如是之故，那么自然就是说，在恒常就是要明观五种圆满，也就是五种圆满，自然就是要做到精观的。比如说，今天所宣的法是大圆满法，那么就是说实修的也是大圆满法。那么要成为大圆满法，这个就是菩提伽罗会根基的话，那么必须要明观五种圆满。如果没有明观五种圆满，光是说自己是这个实修大圆满法的话，那么无法成为这个就是大圆满法这根基的。因此之故，就是必须要明观五种圆满的。哦呀。 这因比些那呢，那面那呢，这多出个搞生意进来吧啦，这个去下第一个小个给的，以后拉马人不这个那nam terus下比搞是那面那进来吧啦，哦，大把鸡，大把有个，哦，听出了那的，然后啥子那俺啦那的，他们个门怎么的，的马就。 다파 지역자습 지다는데 지금 산지다나 어도르진창 넘버터 대런 그 무바지 안던 바시 쇼가던 주지다는 대다 대다가 넘버터는 통용들이 나 더던 나라 다파 지지다는 니 넘버라 지금 나 치사지다는 도사지다는 나 라마즈 이고 삼지고 삼바 마리다는 친남바 그 질라 대상 그 춘데 신립도는 죽고디건 대다파지 이고 니 넘버라 모 是大的呢，但是很多是讲呢，那他跟个当推送的人呢，你当个推送的人是。 因此之故，那么之前在宣讲恒常宣讲的时候，也如是在宣讲，比如在宣讲大愿生慧之事，或者之前在宣讲就是喇嘛仁波切大恩者的传记之事，那么自然就是时常在提醒当中，必须要居住信心，那么就是不要只为上师是如是的反复之相，应该视为就是说佛会金刚智，如是的话，如是升起静心的话，自然你也能见到；如是的话，自然此弥周成的加持，你也会融入你的相续的。如果不这样做的话，那么自然是无法得到。 那么如是为什么宣讲的这样宣讲的原因和观要是什么？并非说是上师要抬高上师，或者上师更高的这个法座之上，并非是这样，而是此时就是说它的观要之处，就是说这个就是要这个进观的原因就在此处，观要也是在此处，而如是在宣讲的。哦耶，的那个今天本来是那带个告示拉玛个的罗马这个拉玛的啦。ndihiz georgit
lama ta ga loma di loma ta ga lama ta la girgin zigin de hiz ma to ja ka ze men ta sik o loma ga lama ta ga loma ta la o chi tarta ko che ga girgin ka lobchuk zigin de hin ra ma to ja ka sa na te loma ga lama la sa ji ngon sum ta na te de hin jog ma tap ton ma tap lama ke lama launa tada terta jinda kona te tagabi na waz ke shanchip san wata semma ke ta kona ndihi tan jogmat nderta yindi kona te khag sang ke chusha kona rita na tonla sang ke chuchip jamba ta te shinlib te shumat jo mat nderta ka nat na soche wanda ndi tangona te pasam choba nganda sarda matam na gerin di tanga te yo gi chapre sang ke chun chapi chirton kon lamata sergi ngonsum ta yimberton na te ndihiton na ger mubadan jogon resi 如是之过，之前宣讲过，有些比如弟子对上师呢，就当做世间的老师。那么上师呢，就是有些上师也是对这个弟子，就是说世间的学生般的。如是就是说根本就没有，就是说如是的恭敬心和信心，就是上师是佛慧菩萨的如是的这个意乐。如是没有这样一种恭敬心和信心的话，自然无法成为这个是密咒金刚乘是殊胜之法是无法成为。因此之过就是必须要居住这个就是改变自己的意乐，升起 恭敬心如是是非常关要的，必须要这样去做。哦呀，对，上多日特别去年吃点工作更个干那样的，干起为。当不拉玛罗米点着们去把是你把这个的上的打得打热，拉玛到罗马点着的去上的讲那点拉玛没人做那我就吃里面中心，点打了那我就去上那里上。 다 누좀 만좀 발라마 산지선 돈아블라마 산지거는 실을 때는 길라 시고는 데블라마 돈 홈마가 팀들 먼축 바식데 니버트 튼주다 딱빈 나와즈 그고너리송 因此之故就是文法会在观修会行持这个密咒金刚乘的时候，那么明观无中圆满是相当这个关键的。那么开始的时候就不能破坏师徒之间的缘起，也就是刚才所宣的如是的缘起。如果对上师就是说是为反复的话，那么只能得到狗之加持；如果上师是为佛的话，那么自然得到这个佛的加持。那么如是就称之为是没有破坏这个师徒之间的缘起的如是的。哦呀。 다 섭슴 좀 밀리선 동식 나야 마르모타 탐메 까바 미바타 원보르 nom보 원신이 너지 타바 차브람 파시비 동그니키 루제 드샤 타르투 조비센지 콤보 드발라 동식 나야 드스르지 탑 스타발라 마모이 차버타나 시지 굼바 탐메 차버타 니지 kawa mipi chapartana na te xamti gonzo wanbur nombo yimbi chaparta ji chaparta pagnari son 如是三相灯论中云之一叶不昧不难方便动，实为泥根果即生密成。那么现密两种的究竟所修成就圆满佛果，那么只是目的完全是一致。然而在修行的方便，那么密中总见机是不愚昧的贴点，此为一。那么就修行方便多的特点，那此为二。行为不难不困难的这个特点，即为这个就是第三。那么泥根中者泥根行人的这个特点。 此为这个四个方面，就是超生为先中的。哦，是对，当的同步当的马人真的呀，他那东西那样麻木的，他们干完米巴的，不能不关心你，我就特别吃不人拍上的，吃不到那的，这个的特征多哩。 特征人家chaper pakser dan jet tunjuk son yaka di jet chaper dan pakser jet dan di horn tarana na te son resi 那么接着就是做了解释，就是之前的这个一叶不昧不难方便都是为你根果，那即生密成。如是就是说，这个密成超顺以这个贤成的四种这个殊胜，那么此殊胜是哪四种殊胜，在下面做了这个解释的。
对，当东个你干送的，但是去这边怎么了？但我说了那不讲，但我人跟我了木啥吧当木啥的为，我说了但我当从地送。但要他那东西那样送去的，他这马木当送去的，他这当不马人真的意思。虽说这个宪宗和密宗都是在这个所见对境法界上抉择见解，可是见解的这个本体方面却犹如这个明亮的眼睛看色法与不明亮的眼睛看色法是一般。那么这次就是主要就是解释的这个一业不昧，那么如是做了这个解释。对。东西那样送去到那干的是那要他他把全部个多的你个他真多弄个人呐，单位一去就远的，哦，听出了他把全部个上个人呐，单位一得去就远的，他的单位。也去就远的，对啦，打完了，当时觉得，那个特征东个你看那东西也那里送。如是就是说此一义，那么此一义就是说之前所宣的显宗和密宗，那么所修会是究竟佛果，也就是说，显宗，比如说显宗所见的对境法界，那么这两密宗所见的对境法界，那么在此法界上，那么这两是一义的。哦呀，你讲的了，人家这说，但那打完人个我啦。打完人个我啦，木塞瓦当木塞瓦做了，打完当从那里送，去就远的我啦，做完了站那里等呢，打的去就远的我啦，打完了木塞瓦当木塞瓦个那个做了，打完当等从那里是。如是在这个所见之对境法界上抉择见境是一样的，那么都是一样的，显宗和密宗都是一样的。在见解的本体方面，就是有多这个明亮和不明亮，就是明亮的眼睛看色法和不明亮的眼睛看色法有如是的区别。这去就远的打完了，东个你个到那打完了，说了等站那里等呢，打完个我的啦，打通吃啦，木个啥么子个那天uzun通话的呢，木啥吧子个那uzun通话打不到那天从那里送。如是在对这个所见者究竟法界的见解上是一样的，但是见解的本体方面，自然就是它就是有明了或不明了，就是明亮的眼睛或者不明亮的眼睛看色法，有如是在见解的本体之上呢是有区别的。哦呀。呀，他那东西那样送的，莫妈莫个贴不了那里送的到，莫妈莫送的就木啥话个那做了打话，到木啥话个做了打话，你个贴不人家是个，的多帕尔森他把个打完到那只人把到那的，那个只人把到那通透个有那马斯。他亲上个那打完只人把那个只人把到那的，咱你只人把到那通透个有那里送，等你个个贴不到那莫妈莫个打完了莫妈莫个贴不到有那里送。如是的一业不昧，就是愚昧不愚昧。那么此愚昧不愚昧，就是刚才所宣的，就是说这两明亮的眼睛和不明亮的眼睛。也就是说，现中的话，那么这个见解会实相如入是无法见到；而密中呢，就是密中金刚乘呢，对这个见解会实相如入而见到。如是就称之为愚昧和不愚昧，做了区别的。这打完了，他亲多龙个打完了，人家知道呢他亲。上个打完了家吃，当然呢，我不木塞瓦的呢，木塞瓦个切不等地方呢，他打家吃的是那里子。那么接着就宣讲了，就是说在这个宪中对见解的抉择和密中对见解的抉择，在下面做了讲解的。对。而今参你塔巴说那里单独，今参你塔巴这个去年东东比丁巴。东巴亲部准他接当这完的，但来他们的意思。
如是就是说这个是现称现中或者是说引法相承的话，那么觉证了这个原理四边八系的，就是八边系论的这个法性生义谛，就是大空行，如是做了抉择的。哦，对。다 주바 제탄 트라바스네레 단디 타바침부고 김선인 타바고 춘예 돈담바고 딤바 또 똥바 침부르트 춘탑 제탄 트라바스탄 라팜리송 如是就是说大乘的依法相承，就是对这个法性生义的大空性，那么他就觉证为原理八边系论的。哦呀，他的真他接他这玩意，他个呢东瓦这个呢的亲部性的东东比丁巴性。东瓦亲部性就觉得东东比丁巴的东瓦亲部性就觉得。다 이스톤즈 이네 때문에 동화 임비션나는 디뇨 동화 침부시네리 다르타 회 나랑 그자데 제르손디 살 그톤은 다지 있는데 데르타 잠라는 데 동화 침부시네 말 늘 동화 침부싱도 지데 이네 때문에 데르타도 나는 동화 침부 준타 제tam 트라바잘라는데 임비션나는 디뇨 동화 침부신 다 준타 제생도 지도는데 예니 장는 추탐짓 데 지와 요만년 즉 예니 장는 추탐짓 도는데 응가바 요만년 바다니 어팀 줄는 예니 장는 추탐짓는데 tartakona roa mi batana sun o tim chula yene tana chu tam chitana te chamma mi batana yene tana te chu tam chitana te owa mi batana ta yene tana chu tam chitana te tadan mi batana yo yene tana te tamdorna chu tam chitana te tono chigman base gunure tertawan dornala te tribin tab jet sing dujita tribi yene tana tribin tab jet ta trans yimbala tertawala nate tonwa chimbu sinrisi 如是的大空行，大空行就是本空的，并非说是你去分析以后就心空的，那么此就无法称为是大空行。那么此大空也就是原理这个八边系论的，比如说就是一切法是生无有的，就是生灭来去这一等，就是原理四边八系的，其实本来就是原理四边八系的，如是就称之为是大空行的。哦呀，对，준타 제탐 트라바즈 데스타우트 다르타크 도 파르슨 타바크 준타 제탐 트라는 라 파르리스 如是就是说这个是这个现中就是引法相承的话，那么他抉择就是抉择去原理四边八系的，就是如是而做抉择的。哦，台湾的人呢，台湾的去决院，台湾的举办。 他接当真呢，东亚进步是很多派生他把个单来判的意思。如是的见解，那么就法心就是如是的见解和法心，就是抉择为就是原理四边，就或者八种系论的这个大空性，如是而做抉择的。哦，对。愿意从这个让人真知道人的多嘛你比，莫为差的，三年。 愿意送去个让人等来拍皮，去年接到马蒙的人送，但并没有能够一无一失的，就是证悟，就是说法界和智慧双运的自信，而密宗呢，就是浅出了这愚昧的这个部分，觉证了法界和智慧双运的自信，因此法性的见解就是不愚昧的。哦呀，对，愿当。 다 주빈 다 제탄 트라는 동화 침부즈탄 라 파미니 리나 마스토 그자카스 위엔탄 이히 존튼 주바 위엔탄 이히 존주크 라운진 쳇타와진데 데
tarta个mdu takchin mdu nana stok mani pi mowi chati sal ni sona ta tok mani nri sona tarta ko na takchin mdu nana ta takpa chimbu sang ke tir tok mani pi mowi chati sal ni vien ta yihi sonju ke rangji chanta tan la na te pam ni son takpa chimbu sang ke chuni ji tawan te o tala te marmo vi chaperta tistang jon ri son 如是就是说，这个大臣的心中的话，那么他抉择见解只是抉择为这个远离八边息能的大空性，而并没有证悟就是解之双运的自信，他是没有证悟的。而迷冲了就是牵中了这样这个愚昧部分，而就是抉择见解之心，就是智解双运的自信，如是限量，就是说如是而证悟。那么是在法性的见解上，如是而不愚昧，如是而做的区别。哦，他得是的。 点出了取经的根子节目不？这个取经的根子节目不？第二件产业特别，点着吉马达让人的单来拍奖，大同马头把吉马达里，各的一些色单来马拍比，而莫为差的，上个多日特别，各的一些节日吧，一年。 Vient à y renise me be ton dernier vier me de l'arbi turker chimbo dans la papier maman vi chaperta yon rison 关于有法食这个食素的这个食物的话，那么因法相证虽然抉择了这个元气如幻的这个自信，但仍然存在着没有把不清净如幻抉择为就是无生无质的这个愚昧部分是无法没有牵出的。而密中金刚乘讲本来即为无生无质之这有无，就是皆知就或者法界智慧无二的意义，抉择为二谛无别。 这个殊胜大法身，因此有着不愚昧的特点的。哦，对。当地当个接送的日子呢，工作节我不得送的，人参与特别，点着吉马达让人的，当来拍的日送，但是工作节那去谈起的过呢。 根子节呢，去谈起我不谈起的今参与特巴个，的谈起到那的，定制吉马达瓦送的，定制吉马达瓦的那人的动人的那当呢，而那动所说到那的。 些吉马因巴提他们都那东有点子个那话的，那有点子个那东话，提他们都那吉马达瓦让人的，提但来判的也送。 那么此为何意呢？就是说，这个就是这个大乘的这个贤宗或者因法现成的话，那么世俗的一切法，它只能觉测为就是欢喜，这个缘起如幻的。比如说现而空，空而现，就是现空是无法区分的。如是就缘起如幻的，如是，那么抉择是只能如是而做的抉择的。哦，也对，上个多日他把个人但来拍讲说呢。 大东马头把吉马达瓦里，各当一起送的，但的点着吉马达瓦的那的，他把这个能多个，但来拍那里但呢，但的大东马头把个吉马达瓦咱们这里的马头呢，各当一起是但来那的马棚那里。 第但来马铺比些难呢，他第到高呢，第工作节弄啊，他第吃吃零的啦呢，第莫麻木高呢，第吃不莫有吃的有那里送。 如是虽然这抉择为这个缘起如幻的自信，但是仍然就是说，他说这个抉择的只是说不清净的如幻的，仍然就是说没有把这个就是抉择为就是无生无知的这个就是愚昧部分是无法牵出的，也就是俗俗的显现上仍然存在着愚昧部分有如是的区别的。哦，对，上个多日他把个
个当一起加入了吧，一年原当一起你是没被顿，第二年别没那个别去个钱不得，但là怕不麻木一下不得怕那里送，上个多日他把个，但是那安的他们吃的是过年啊，个当一起加入了吧，一年银吧。一年讲那原当一起你是没被顿，第二年那个别去个钱不，银吧啦银不得，但là怕别，第二当多那对麻木为个吃不得怕那里送。那么密宗金刚乘讲本来即是这个无生无智有无。法界智慧无二之一，觉则为二谛无别殊胜大法身。那么因此有不愚昧的这个特点。那么密宗金刚乘就是说，本来即为就是现在是显现，就觉则为是无种生或者无种智慧之有无的，本就是如是的，也就是法界智慧无二之意义。那么此真实义就觉则为二谛无别殊胜大法身的是而如是，就是所觉知的。那么因此之故，因此就有不愚昧的特点的。哦呀。对，但是他们这个不得但那个你看咱们这个，但咱们这个那人个国外的人呢，就那吃个那嘛多，但第三个那我们基本上那得他亲当那个冷的啦，那吃不到那基本的习惯呢，但这个。毛子马是那的，毛子这个弟弟这个那的加班的，或者执行吧到那没些人呢，天天跟那但是他告诉你的咱们这个等个国外的人呢，确实。如是那暂时呢，如是就是他们的区别，如是做理解和了解就可以了。如果真的要区别他们的这个就是他们的区别，或者现证和密证他们的区别的话，那么如是不详细讲解的话是无法讲解清楚的。但现今暂时的话。如是而去理解。哦，对了，当然了，我妈妈个吃不着。哦，听说了，古巴他不几别人吧，当黑不做别人吧，你这吃不着，怕把的要克送。第二，这在修行方面，就是密宗这个方便、升起次第和智慧圆满次第，超顺于现中的。哦，对了，但是那个他把全部多了呢。Jerem yon mari, zogram ko nanate, zatig longsum nat nansir de ta yon mari. De tabachimbo sangla, tabji birambata, here zog biramba, niji on nanate, chabertam parneresum. 如是之故，现中的话，那么自然就是没有这个生起之地和圆满之地的气脉明殿如何成熟，那么自然是没有耳密称的话，那么自然方便生起之地和智慧圆满之地，那么就如是都居住的，故超生于现充的。哦，对了，说吧，干嘛没把那送的呀？他那他们干嘛没把送要跟他们干嘛没把？他第个没办法不得干的是呢，今天你特别多比用的那人啊，麻烦玩，想去这边冷，单把面的人送多比用的他们多那如家这罗，raksa tir tam dur nanan te yir do beyond the ngala ta nga de zimba de friend that te shonchip jibilam zimba de martena shonchip jibilam de on ten tan yon marisum kam der yit hi denir te chopa doyon marje lam de cherni tsirsi lirsi la zonjur dorjin chang kombo jimni ba chapartam pagbakan chu ti tartakon shoba ka mitr kan chapart baksar khsamba de teresi 那么接着第三是行为不难，习闻不难，刚才所选择方便多而不用难行。那么就是说，在因法相成的话，并没有宣讲就是不是五种妙语而成就菩提之道的。那么就在这个因法相成当中，就是他宣讲的是，比如说外境的色声香味，那么如是的这色声香味，那么自然五种境必须要断除而能成就这个菩提之道的，而没有说是说不是，而这种是没有的。而在这个在密宗城的话呢，就是有简便。寻求
迅速救复形式，不使妙语转为盗用，一生一世就能成就双运金刚持的果位，而此如是就超生为贤中，如是超生。哦呀，对。当地整个清楚的呢，今3年大把个是也多有那人我的，马上带那的想起的这把个冷到呢，都是等有那马里新多有俺啦那的金吧，上次的啦那的有那里送的，马上把想起这边冷淡把没那里送，当地他真的上个冷的。yit hi dinir te kyoban doyo maafran lam de chene tsixi lixi la zonjuk dorjin chang kompa dribni be chaperta tunju yon rixom de yiki dinir te kyobin doyo maafran lam de chesing dujide tarta ke doyo na rngao te shet jente tirta maafran dorjin chang kompa dribni be chaper senerzina te mari doyo na rngao te ndela jimba de frère na marton doyo ngao de frère marison dun doyo ngao que jimba de frère dada te yiki denirte kyoba doyo marson sing du de ta terta lan doyo ngao te shonere jena doyo ngala shonere ta doyo ngata que jimba te yoner jena terta ndona tamara konzaktar de dada na jimba de yon marini terta ko chapar ko tsixli que zonju dorjin chang ko bo jibni chapar ta on paksar ta rezi 因法相称中就是根本并没有这个宣讲，就是说外的这个无欲就是舍弃而就成就菩提之道是没有宣讲过的。那么在密中称的话，渐变这个救复形式，不是五种妙语而一生一世成就这个金刚持的果位。那么此事属于是相用这个妙语五种妙语，但是相用并非是说是随意去相用，而是说它是这个相用之时已经断除，它是这个无妙语的这个执着已经断除了。如是之故，那么自然就是它可以享用，但是享用之时已经执着已经断除，如是，那么此一之故，那么自然就一生一世，那么就能成就金刚持的果位，如是而做的宣讲。哦呀，得哩，他的rauri ko na te truptu yin ka kai rauri ko na te tarta ko sang ka konzak te tayo dan ta mardan na te ko yin ka kai yin se da na ta chi chen tong je to an ten je ta chi te vemilla sho je nda tham che de tun yu ko ka nda tham che de tun yu da na ndi do lam ma from lam de chir sing du de nda mari se 那么，比如说，尤其是装作这个成就者，有些自认为是密宗金刚乘的，比如说就是不居住这种见解之下，而就是说这个相用酒或者相用这个抽烟或者相用女人，那么这种跟此处之不胜妙语，那么自然是完全有区别的。哦呀，你等个干就这些那会那他ravi ko na ndoyin nga ma shon var ta chi lam de chirda de na te chir chogna ko na chün de zuwa dar ta ko na thaba chimbo sang ko na chün de yen resi de da khwer na ravi ka na arg ra tin rin thon jo na ndir tam jo ji to na ndi arg de la jimba te Zimbabwe chiba arang thona na te ndoyo ma te ndan na tamara wa ta na te chapar te yo na mari de man ko na khwe na arag talan thona na te chu arag te kha to churo rota te arag ko na zijik ni ba ya kana te tam chi to na chu nruksum hong shinji lab da ta arag tma min arag na kha to te min jirtamna arq truda roda tertamdorna jirtamna arq niba jirtamna tertavs yenna ta chundo marron lam de chirzina chognre na martona ravri kuntundu da ndo marron lam de chirzidi kono ranch chornyog da tundu shadi kono tege yen chage gadana tertav mares
那么有些人认为，就是说密宗金刚乘的话，那么不设妙业而转为道用，那么随意就可以妙用的。比如说，就是如是而就相用这个酒，那么认为这个是密宗金刚乘是如是，如是就是说他没有断除这个执着而是妙用的话，那么这个自然跟凡夫这个喝酒是没有任何区别的。那么如何妙用的呢？比如说有这种能力的，就是喝酒的话，那么自然它的颜色、味道或者是对人的这个能力或者力量，那么自然用这个三支咒如是加持以后，那么颜色等等力量都能这个前转或转变的话，那么自然此就称之为是这不设妙业而可以转为道用。不然的话，贪着心的如是，并非是说不设妙业而转为道用的。我也等着这种，他一把的刚是个人的呀，他呢，学把个没把心都知道呢，得吃不得的呢，什么的。他一万万步弄步，得他把钱不上个刚是的，万步弄步，因此个呢，他因比吃不得心的人送。那么以上所选的是第三，就是行为不然。接着就是说这个行人是立根者，那么就是超生的这个立根的特点，如是做的宣讲。一把刚是万步弄步因比吃不呢。是男生级别万不人啊，恰不真迹恰不等拍巴当，恰不都上个多日特别恰不都上个多日特别，大话怎么都你别黑不当，说吧拉不拉没这个真，特别万不很多，弄不刚是恰不真。那么第四是行人在这个立根中的立根的特点。通常而言的是密宗是以能升起清净法的无根而超生这个显宗的，尤其成为这个能证悟密宗金刚乘深深见解的慧根，或者不具广大行为的心根极其锐利的，成为这个特殊的这个行人的对境，就是由此更胜一筹。但第个是呢，他会拿呢，他把全部上个万步、弄步行呢。你说起完到呢，你万步行都记得上个呢，万步行都记得弄步行，万步的刚来就可能是呢，万步的的男生级别万步你等等就可能是等，他第能个样给差不多到呢的。此处的所知的行人的立根中的立根，那么此立根是什么？清净的这个无根。那么此无根主要是这样，但尤其是此无根当中的这个立根是什么？这信心之根，信心之根而如是的，主要是信心的。哦呀，这道大巴当尊重当黑了。人类的那的差不多那的拍巴个，王不是个那的他们的那刚是到那差不多拍个那里送。如是的这个信根和信心，或者是这个智慧或者精进，尤其超生其他的之故，那么就称之为是立根的。哦，也对。上个多日特别大晚上么多那边黑了当送。对了，王不行，都觉得对了，就那里都是个那黑不得，都是个黑不得的。我听出了那上个他个学霸拉不起来，没这个真，特别王不很多农部刚是个差不真，有的。这吧，差不多拍巴热送，他上个学霸两部车子都觉得要他那会那都用马上两的车。是的，但他们都那大上个学霸都是要看呢，他们去了那没这个事都知道呢，他们去了，他把有知道了没这个事的，他如果没知道了那他如果有知道了那这个事的，他没这个别，他比王部很多农部刚是差不多真的因素，也是这边差不多等拍巴热送。
如是就是说能证悟这个密宗金刚乘的深深见解的这个慧根，那么就能证这慧就慧根居住的话，那么此为正为利根的。同样不具广大行为的性根，那么什么是属于是广大行为呢？就是刚才所选的不设妙义转为道用，就是广大行为。那么不具是什么？自然就是不具，就是表示这个相信居住信心的。那么具是什么？自然就居住邪见，就称为是具。不具就如是如是居住的这个性根也极其利润。那么此行人的话，那么他是这个行人中的对境，就是根深益处，也称之为是利根的。哦呀，对，但是学把兰博啦，没这真大波王博很多弄不起来，现在觉得，但是看人家那做把进步去刚子，王博弄不去刚子现在，王博弄不刚子，王博弄不现在，现在那几万我呢，他这个上个呢去的啦，人往我的所有那个刚子。这到高呢，这历当格瓦讲这个刚说的啦，刚说王博弄不行，就点燃着那里是。那么不具广大行为的心根极其利润，那么此事是如何做解释呢？比如说前世对这个就是说这个密咒金刚乘，就是说前世都做过几则经章，也就是说他对此就是说此生就具有宿缘的、宿世因缘的、如是居住的，就称之为是心根极其利润的。哦，这。大个个是上多日特巴个，大瓦咱们的都你比，herb 恰不正有那个刚说是乌鸦个都你比 herb 恰不正有那刚说的，第都你比 herb 恰不正有那个刚说的，第 herb 的。基本我呢，他上个去了呢，就连住有那个呢，对刚说是因比是那呢，的咱们多那个呢，黑的有那里，但是他那个呢，他个呢上个那多就特别大个咱们多那个黑面呢，他们这样呢，对lumbo乌鸦个呀个呢，对他了呢，对王伯门能把些那里呢，对他买不了。当然，多你比黑不个咱们得当多那有那几万公个，连住有那个那对刚说的啦，那王伯弄不成，就觉得对啦，是那意思。如是的就能证悟这个密宗金刚乘深深见解的慧根，那么此慧根就是在前世当中就是说修行过这个密宗金刚乘而居住属缘的、属世因缘的、如是的，那么就称为慧根的。那么不居住慧根，就比如说现就无法证悟的愚钝的，那么此就是称为是愚钝，就是无法就是居住慧根的如是，而现今就是居住前世就是如是的夙愿，而现今就也居住如是的这个属世的因缘之故，那么如是能证悟就是深深见解的，那么此就称之为是慧根，居住慧根。哦呀，对。学把拉不起来，没这个真代表王不很多人不讲这个恰不真机，也得讲吧？是学把拉不起行都就得干了，真的。学把拉不起行都就打个，会难多样儿我的麻烦的冷的其实的上个去年那送完的呀。第多样我的麻烦的冷的其实的啦，他拉不个呢，因的人家那么的是的，的啦，这的学把拉不起的啦，这的，用多样我啦，双人子的得到些的大事。我听出了拉不个呢，得到的那多样我冷的其实个呢，冷的其实个呢，双人些人那么的这个呢，多样我啦，全肉都说进来的，得到了学把拉不起来呢，这这些呢，个呢。他买不了吃人的多样我的对冷的吃人把个上个让那送有把大的一的冷气的hin的啦，学把拉不起来没这个。te tapia wan bor non bo senrena wan bor non bo sen du jita ta ter ta la na te senreson 那么接着就是不具广大行为的心根及其利润。广大行为就刚才所选密乘这个密宗这个金刚乘当中也是如是所选的，不设妙义而转为当用的。但是如是有些是违矩，也不应该这样，就是做这个对妙义而做取舍的。有些就是不设妙义而转为当用的，随意就是相用的，随意去做的。那么并非是，那么这种的话就是说违矩这个广大行为的，而并非是无矩是或者不具或者
没有具位的话，那么自然就是如理的、如理如法的，就是取之相用，这个就是不设妙义而转为道用的。那么此就称之为不具广大行为的性根，也是如是而做解释的。哦呀，这整个然后他呢，他这个天南把这个龙马他们之间，他打上个群的机会高是的上个咱们但是都那边黑了的大事，说把兰博拉没这边大半的你的改这个这个。那么有其汉书弟子在这个学习这个密宗或者听闻这个密宗金刚乘之时，那么只是要如你的这个去理解，比如说见解就是深深见解的这个慧根和不具广大行为的这个性根，如你去理解是非常关要。谈起根本的呢，说起完的呢，那的更单那要些呢，那的他把是一直的他第三的那要个这个。那么此等的关要在何处？此等的关要关键取决于信心之上。哦呀，他把生都记得干的是那就是把银巴拉银不到呢，他特别的了，他把生的。银巴拉银不的，他马特别的了呢，他落生的呢。第银他把生都记得干的是呢，特别那玩意呢，那特别那玩意巴拉银不到上个去了，但要把得到人到那人个，他那的记得那他那得的是。如是，那么何为信心？就是视而如是去观，或者视而如是去视，那么此就称之为信心。而视而如是为人去观，为人去视的话，那么自然此就不居住信心，也就是视而如是去明观，那么是最为关要的。哦，这大上多是特别去年去的工作，跟个第四发生做白人我有的第九没他没人地方。但的发生做白的人家的他是的过那里的，但的生意开始买的些的就是。因此，之故在听说或者是传讲观修和行知密宗金刚乘的时候，五种圆满是有则足以，无则不可的。那么此五种圆满，明天再继续宣讲。哦呀，个这嘞。说那么的，他们这个是把你的童年，你别在那么放弃，这个难吃完了出吧，这边错了就啊，就来一个。Marne bamre